面惹浪棍棍的，估计又是二蛋炙热的眼神，那这得把腿拔光，换个位置藏了。这回给他的都是宁菜，大家就别说我不给他留了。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哎，闺女，吃啥烤的呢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吧。二蛋，开饭啦！说啥呢？说啥呢？妈，你该收拾他了。哎，那不是你小明吗？给，这是你爱吃的粉儿。我问咱妈了，我俩都不咋饿，我们就吃点这菜啊。这菜多营养啊！妈，你看看他。儿子，他知道你爱吃这个，单门给你留的呢。你们这么关心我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今儿啊，我又吃它了。好的，来来来，哎，都留给你们。一会儿我涮。这真是盛情难却。行了，妈，既然就这么说了啊，咱俩吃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再搞点硬菜。哦，好的，被我选到了，他就现拿，真是玩不起。妈，咱俩配着吃啊，就让他抱着蔬菜做梦去吧，梦里啥都有。没有馋哪有解馋，等媳妇吃完我啃的比他还香呢。不过这么一看，嘴里的菜确实差点味。妈，来个大的啊。自己选的盯着我看啥，又不是没给他机会，只是他没有把握住。扶墙吃个面还挺投入。哎，你是不是饿呀？给你吃这个。嗯，你吃吧，我就尝尝味儿啊。腿都让咱吃了，让他偷吃一点也无妨，毕竟一会还要困骨头，全当让他练练牙口了。腿都让我抢走了，那咱也收敛一点，这万一给他也急了，等下再来个翻脸不认人就麻烦了。啊，这小子说话可有点反骨。你不是吃菜吗？老惦记这干啥？一会儿被你炫完了。我不是馋吗？超想抠的。这次我都有一两个月没做整点啊。你不是爱吃菜吗？让我买这干啥？我是爱吃菜，有人。不过呀，我是爱吃菜下边的大腿儿肚儿。啊！来，你去吃饭。这怎么就一个蛋呢？根本不够吃啊！趁媳妇没来，先把她的蛋吃了。丈母娘是不是端错了？平常可都是向着我的，只不过老是犯迷糊，咱还是自己换过来吧。得赶紧吃，可不能被媳妇发现了。哎，你干嘛呢？没干嘛呀，妈刚说了要多吃点补补。妈说你去刷厕所，你咋不去呢？咋还没人做你妆？三岁小孩吧你，天天就知道告我的妆。还有这番，估计好的都已经被他翻吃完了。看啥看，他不会怀疑我偷吃吧。妈在厨房干啥呢？难道还有其他的？你看这媳妇儿小气的吧，那我看两眼还能少一块吗？要少也是我全拿走。妈，厨房是不是还有硬菜呢？别做梦了，给硬菜还轮到你、啊、咋给我了？下厨。丈母娘偏心女婿是不是同意的？我妈总担心我会欺负老杨。哎呀，放心了。这瓜怂是不是皮痒痒了？吃个东西舔成这样。妈真香、啊、就咱这抢吃绝招，只要出手就不可能失败。揍他这样，等哈又好的也不给他吃，谁来都不行。
那我也不给你吃。妈，你敢惊喜？干高庄，娘给你背了。嗯。哇，嘿，谢谢妈。这次咱直接藏到肚子里，看静心还怎么跟咱抢。老杨又在这吃独食。宝贝，赶紧吃，别跟你妈妈说啊。吃独食就算了，给女儿还是吃剩下的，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这个瓜怂。媳妇天天忽悠我，看我这次不给她点颜色看看。就这么点面还不够我塞牙缝呢。收拾好现场，这次给静心一个惊喜。走，咱们快点，你看看那你昨天妈妈还上。看看沙老杨给我留的什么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还好我早有准备。宝贝们，你们吃不吃饭了？哎，你咋来了？这么积极今天？我刚来。来吧，让你选，你吃哪个？这还用选吗？这明眼人都会选肉啊，真是。哎，我也想吃这个。妈妈，你别选这个。就是，我也想吃呢，我这个。我就要它，你说让我先选。行行行，算了算了。哎，我来吃面。妈妈，爸爸吃面，我们吃啥呀？蛋。来，我们拿点这个，吃这个好不好？妈真香，这面条实在是太香了，媳妇还在等他的空盘。爸爸只顾自己吃，也不知道给妈妈分点。哼，老杨这么老实，想必是等着看笑话你，不过咱可不会让他得逞。媳妇儿也不问问我，看来他是忘了我才是一家之主，那咱可要提醒提醒他。没点眼力劲儿，给我包点儿。自己包，自己包就自己包。妈妈给你来个新吃法的，爱吃的啊。连蛋都欺负我。哎，这不辣的给孩子吃的。不给我吃算了，这盆里的还多着呢，我多装点，慢慢吃。爸爸，你装点不装？我和妈妈吃啥呀？我给你装。是，懒得理你，你就等着填空盘吧。你还挺美，宝贝，让你看一下咱们安置他的新翅膀啊！来，瞎扯淡，是不是？哪来的呀？天亮掉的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妈，你这是干啥？是他妈，这是啥意思？儿子，快到啊！哎，这么干嘛？妈，这是准备干啥呢？傻小子，都不知道这是妈给你准备好的。哎呦，我终于明白了。妈，那我是不是有更好的？是，你等着吧。想啥呢？不知道我妈逗你玩呢，就想没事。婆婆平常对老杨那么好，这次不会真的是忽悠我的吧？果然老妈还是在乎我的，把饺子全给我了。肯定是看不惯静心平常老忽悠我。婆婆去准备好吃的，怎么还不回来？老杨也光顾着自己吃独食，都给我看饿了。来，你就吃这个吧。哟，大锅呀，还烧烤嘞。让我看看有啥。这么多肉呀，我就知道是障眼法，还想忽悠我。儿子，你就开开心心的吃饺子。嗯，你就等着一会儿吃。看这个样子，婆婆应该是留了一手，咱等老杨吃完再看看是啥。这么多饺子都给我一人吃，媳妇还相信我妈会给她吃的，她可真是天真。倒点酱呀，没点眼力劲儿，一会儿给你留俩。哼，看在小老杨给咱留俩的份上，
咱不跟他计较。今天媳妇咋对我这么好？不会有什么阴谋吧？刚不是还说让我吃俩，这是啥表情？小鸟。还有一个没吃呢，老杨真是个小气鬼。姐妹们看看他能吃多少个。让你吃俩是客套话，没想到你还真吃。真是指望不上，我还是等着吃婆婆留的吧。哎，饺子配酱，老爽！明天记着炒点海鲜啊，那滋味儿。饺子都不让我吃，还想吃海鲜？这行啊，我吃一年多了都没这个价，多抢点啊。行，那我这锅里的你也别抢。不抢不抢，哎呦这，这怎么全是钳子？有人哇塞，这点酱老香了。妈，你这咋回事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这娘们儿不想挨收拾了吧？老杨开饭了。来了来了。你这是要干嘛？我呀，就是送筋骨。刚好今天有肉啊，这还大份的，特意犒劳犒劳你。我吃蛋，你吃这个。果然有猫腻。哎呀，我就吃面。嘿嘿，你吃这。哎呀，那可太遗憾了。哎呀，我就喜欢做点有遗憾的事情，没办法。一万路全交了，他是一点也想不到我。哎，整根骨头还是进口的。你就留着配面吃吧。哎，不知道这我了吗？你不是说你不吃吗？面中有蛋，蛋中有面，你等我啥？再等等我给咱妈打电话，让我回来收拾你。咱妈是不是还告诉你给你带猪蹄呢？你咋知道？我猜的。那你可猜对了，咱妈还说就给我一人吃。没有路就算了，正好等老杨吃完我再吃，这样比较稳妥。说冷个骨头就想忽悠我，他这也太不拿我当回事了。要知道我早已不是当初家里蹲的二蛋。我拿啥他就跟着拿，不会是怕自己被当成武大郎吧？婆婆在楼上可别哈来了，不然走路线了。光知道自己吃，都不知道分享。哎呦我的妈！毛手毛脚的还哈叨叨，就他这样只顾自己的，还有脸舍别人。那个我要发过去，买的不错啊。我单位女同事都正常跟我要的啊。这最近呀，没见你帮别人买，对吧？对别人怪惹乎，得亏我没把这好的拿出来。一张嘴三毛坑，就没有你不爱吃的，回头给你整个榴莲壳，看你敢吃不。哎，我这面都吃完了，你这还不吃啊？就想让我再吃点？来，滚！我就等你吃饱呢。等我干啥？看看是不是你最喜欢吃的小蹄蹄？你拿我干嘛呀？还好我盯得紧，不然又要被耍。我就是故意让你看的。妹子，干啥呢？嘘，小声点儿。这哈老杨就等着吃瘪吧。不过这样可不解气，还得给他加点料。店家们可不想好人嘛。老杨，大餐来喽！大餐在哪儿？这儿，这儿，这儿。哎呀，不是这儿这儿这儿，就是那儿那儿。赶紧吃饭吧，一会儿给你揭晓。指望你给我说，那还不如算一卦呢。四个蛋他要撒，就非得比别人多一个，总怕自己吃了亏。看在肉的面子上，才舍得给你的。媳妇儿玩的也有肉呢，我得给她整过来。哎呦，肉还不少吗？你不是有吗？别人都吃着咱香呗。妹夫，知不知道有句话叫占小便宜吃大亏？这我倒不知道，我就知道呀，姐你啥都吃不了，只能眼巴巴的流口水。真香哎。
姐，别理他，你还不知道一会儿。哦，他俩是不是以为我瞎了？就刚才那一出，我都看仔细了，不可能再让你俩忽悠我。自己腕力又还非得呛恶的，真不知道他脑子里在想啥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碗里的肉不吃，这是专门留给我的吧？一天不大都伤房解袜，你可别逼我现在动手。这要是带到公司去，那小姑娘指定围着我转圈。大王来吃饭呀！太过瘾啊！这次我得夸夸你，在哪儿整的小火锅，还挺好吃。你长能耐了是吧？连你都使不动啊！你还是惦记你的肉气吧。这饼你吃不吃？行，赶吃吃吃，吃完别耽误事，净耽误吃饭。真香！我的肉怎么在饼里？不是留了个橘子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妹子，你又干啥呢？哎呀，你妹夫天天熬夜打游戏，我拿这个吓吓他。哎，光吓他哪行啊？再来点这个。海底丝芥。姐，这也太明显了。加点这个啊、哦，给老杨调一杯抹茶，也让他感受下咱的创意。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屋还没到呢就开饭了，拿来吧你。他是不是太嚣张了？做男人就得这么硬气，你瞅啥呢？瞅也不给你吃。从今天起，我在家就做主了，看你俩能拿我咋样。哎，鸡蛋吃完了？咋了？就这鸡蛋够谁吃呀、啊？妹夫，我站后面去。不吃就不吃，我还不饿。男人真是大猪蹄子，刚才还不够吃呢，这回又不饿了。你们说他到底饿不饿？有刚粗没刚高，除了屁股没有腰，一天三顿的给我下料，我真想帮帮给他来两下。想吃？我才不稀罕呢。这牛果肉松三明治，还有这芋泥肉松呢，可是你最爱吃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姐，你想吃哪个？我吃这个。不饿就攒着吧，等哈找机会好好整哈他。咋了？你还想给我按按呀？你要给我按好了，我可以给你尝尝。早点说，我还以为吃不上了。加把劲儿，一会儿这牛奶也给你喝啊。要求还真多，这都可以吧？待会好好上上你。哦，姐妹好美，我手都酸了。太好了！哎呀，我都动不了了。你这少跟我说，我都没使劲好不好？我看看啊。哎呀，真是的啊！好，你这人整天一出桌的，拿过来吧。我也得吓吓你。给你，赶紧喝点，喝点，来来来。上当了吗？咋了？我就是逗逗你，你这又是想忽悠我吧？又是，你喝这个。麻了麻了，趁我不在你就这样整。我还没准备完呢，等着。拿来吧你。等着等着你进口的呀。咦、啊、有啥不一样吗？给你吃吧。给你准备的大份呢，这还有惊喜呢。你吃大了吧？我才不吃那进口肠呢，要吃你吃吧。不对呀、啊、你这是嫌弃我啊？哎，这可是你自己选的。小兔崽子，还反了你了。今儿这面条还挺好吃，再来一勺辣椒酱。这啥玩意儿？这是一会儿我得弄一个尝尝。哎呦我的妈！故意的吧你？懒得搭理你。我也得想办法弄一包。
小肉片吗？不是啊，还挺香啊。那麦的能不香吗？多来几个。妹夫，这还有俩人呢。天天我不知道咋当媳妇儿啊，老头连个肉都吃不上。哎呦，你说啥？是你自己不吃的好不好？这小子欠打。太好，抢了这么多。还有了吗？我们也想吃。这是咋了？你还是跟我来是不是？饭跌了不是？面你也别吃。你吃面是吧？啊。面给你，全部都给你。炸。故意让他看见。老杨，开饭了。假装睡觉。开饭了。哎呦，来了。哎呦，今天给小老杨做啥好吃的了？看吧，蔬菜沙拉，这伙食不错吧？我还是吃我的小白菜吧。从小没了娘，我给他点母爱。这白菜留着下回炒菜吃的。我吃。妹夫，上次白菜没了爹，这次没了娘。你这同情心还挺足的。哎呀，就我这心眼儿啊，那没谁比我更实诚了。哎呦，是是是，今天饭真不吃了，都没肉。哎，我不吃，你吃你吃。行行，姐，咱俩吃。姐，快尝尝。嗯，这味道行，还带点芝麻的香味儿。这又整的什么玩意儿？没想到蔬菜也能这么好吃。哇哦！你们不吃吗？我捡的，我又没吃过，我捡的。得想个办法只揍他。不然这红包就可惜了。哦，嗯，谁敲门的？是不是我买的蒸鸡送过来的？哎，蒸鸡，走，等，我去，哎，你坐这儿，吃。你去干嘛？上次的两百万太少，这次给他个小目标，还给他装进红包，你们说我好不好？没人呀，你们是不是忽悠我呢？估计是我踢着桌子了吧。你们快点吃。还是我的小白菜。等拿到里面的红包，我能买多少大肘子啊？这是啥呀？这也太好吃了啊。这酸奶白甜的，我还以为是狗呢。姐，就你这体格，哪有？你就那么会说话呀？你们吃饱没？没吃饱，赶紧走吧，走吧。你不然去厨房吃也行，别在这儿。哎呦，我还不想看见你呢。有人。男人有钱就变坏，你们说老杨这智商还有机会吗？我的钱，帮我捡我钱呐、啊！哎呦你妈！哎，老杨，今天你三盘，我和姐一人一盘，够意思吧？不许抢我们的啊！整天欺负我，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嗯，各吃各的。这回我指定不抢，但必须加点料。啊、老鼠怎么我？你是没想逃啊？那咱等哈就给你上一课。给，别噎着了。没事。啥意思？就咱这嘴，那可不是吹的。除了咸辣苦酸臭不吃，别的那都不在话下。他咋不吃包子？你
这你看，嗯，这都不用筷子，用手都不是我老杨的风格，赶紧拿去。姐，拿个筷子。搭一把狼穿喜服，你还挺会装。妹妹子，筷子是给我使的，你就下手抓吧。刚才的张还没酸你，他又跟我塞脸，必须得想个办法支持他。这又鼓捣个吃的，就是不吃包子，给我一顿馋。这样下去可不行，得把媳妇支走。哎，你都不整点腊八蒜啊，这吃着味淡啊。我不吃。啊、我这样、啊，你快去快去。我说我不吃，你去拿吧。好家伙，等会非收拾你不可。一天天的认不清自己的地位，还敢给我哈撩，揍着瓜怂，还是让他自作自受吧。哎，妹子，哪儿有？双管齐哈，威力更大。等下看咱谁整到谁。真是的，现在架子越来越大了哈，手腕不动了。一天不挨揍，浑身都不舒坦，这形容的就是老杨吧。就剩俩了还不吃，我就不信你不饿。啊啊啊啊、他真是要急死你。老杨呢，好吃这给你买。我信你哥。你也是是。哎呀。咋了嘛？咋回事？喝点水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先把媳妇的饮料喝完，然后给她现调一杯。必须让她知道，男人的私房钱不能烫。哟，这怎么那么积极啊？等我们呢？是啊，美食就要一起分享。哎，妹夫，看来你的小名要改了，好像一点都不二了。那来得粗。你们呀，吃饭吃饭吃饭，不和你们计较，咱们走着瞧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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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拿来吧你。尝尝尝。非要抢着吃，你们说他是不是欠收拾？要做个淑女子，下回记得提醒我，带上家伙再动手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动，别动！嗯，行吧。哎呀，你全吃了啊？我们吃这个牛乳黄油后切。让我吃的我偏不吃，就得强连你的吃。哎哥，嗯，尝尝这个，嗯，最近你都瘦了。What？ 我来尝尝这个。嗯，还手艺不错，咋做的？嗯，还想吃吗？想。那你赶紧去厕所把锅、黄油、牛奶、面包一起拿来，我带你做吧。行行行，等着啊。像正饿，他一天吃八个蛋也不行。没有啊，在冰箱里呢，你找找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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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姐妹们等着看好戏吧。来来，给给给，快坐，我都等不及了。哎呀，哎，这可简单了，先给这个吐司淋上牛奶。让它充分的洗个牛奶浴，嗯，浸泡好了，拿上来，放一块黄油，这个让它慢慢融化，放上泡好的后切，嗯，翻个面，煎至两面金黄即可。好了，嗯，哦，好嫩呐。哇，这样做出来的厚切外酥里嫩好吃极了。
我别噎着，快喝点可乐吧。不急，我先把这吃完。嗯，我也不急啊，等下让你吃好喝好。哦，好吃吧？嗯，这你也学会了，下次给我们来个芝士三明治，黄油牛卤后切，然后再来个芝士后切都行，我们也不挑啊。你想的也太美了。哎，你咋不吱声啊？女人就是事儿多，吃完都是这样。你别生气了，咋回事？你喝点水，吐吐。专业的原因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快点！